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阿峰的爸历史会说话。说到历史上曾经发生的海难事件，相信大家都会想到铁达尼号。这艘船在首航中不幸撞上冰山后沉没，船上的2224名乘客中有1514人遇难。但是，在二战即将结束前的一场海难，死亡人数更高达9343人，至今仍是最高纪录。那么，这场海难究竟是如何发生的呢？今天，风爸就来谈谈这个故事，而整件事要从二战末期德国的一场军事撤退行动说起。当二战进行到1945年1月的时候，连傻子都看得出来德国要完蛋了。西边战场由美英率领的同盟国联军向柏林进逼，东边战场则遇到苏联的绝地大反攻。想当年，德军进军苏联的时候，伤天害理的事可没少干，一场战争弄得人家断子绝孙。所以，当苏联大军直扑东普鲁士的消息传出后，害怕遭到报复的德国平民立即扶老携幼，带着锅碗瓢盆展开逃亡之旅。虽然这时希特勒还在死命硬撑，可是他指定的接班人卡尔邓尼茨元帅却很清楚，统一世界是没指望了，留得青山当柴烧还是实际些。为了拯救这些平民和士兵，他下令动用各式船只，并以德国海军掩护，将库尔兰、东普鲁士与西普鲁士等即将被苏联占领地区约200万的士兵和平民，经波罗的海撤离至德国本土与德占丹麦地区。此次撤退行动的代号就命名为汉尼拔，这也是二战时德国规模最大的军事撤退行动。然而，此时的波罗的海早被盟军布下了天罗地网，头上飞的是战斗机与轰炸机，海里游的是苏联的新式潜艇，担心招呼不够周到，海面上还布满水雷伺候，航行于此的德国船只真是步步惊心，凶险异常。实际上在这次行动中，德国所损失的各种船只超过100艘，因为船只沉没而死亡的人数更超过2万人，其中人类历史上最惨重的海难威廉古斯特洛夫号事件就发生在此次行动中。要造成重大伤亡的前提是船要够大，而这艘船长有208公尺，宽23公尺，绝对称得上是艘大船。而建造这艘大船，既不是拿来打仗，也不是用来装载货物，它竟然是为了讨好德国工人而建造的一艘邮轮。没错，工人党出身的希特勒，群众基础自然来自工人，而这艘邮轮可以让工人用便宜的价格，享受出海度假的乐趣，体验一下有钱人的生活。邮轮内部美轮美奂，设施应有尽有，除了各式客房，还有餐厅、电影院、游泳池、舞厅，甚至还有手术室与产房，造价约为2500万帝国马克。原本希特勒打算用他的名字作为船名，但是在参加一场葬礼时改变了主意。这是纳粹党驻瑞士分部领导人的葬礼，因为过于投入反犹太思想的宣传，弄得当地的犹太人非常不爽，终于被一位犹太学生开枪领了盒饭。希特勒为了利用这件事，让德国人对犹太人同仇敌忾，便将这艘为工人建造的邮轮以此人的名字命名，这个人就是威廉古斯特洛夫。这艘邮轮还曾经成为贿选的工具，当年德国为了并吞奥地利准备进行公民投票，这艘船就先载着奥地利人出海玩了4天，顺便洗洗脑，然后再开到公海进行投票。再美好的事物遇到战争都会化为乌有，二战爆发后，这艘邮轮便结束它愉快欢乐的行程，先是被海军征用为医疗船，但船上的医疗设施又在1940年底被拆除，白色的船身也被涂上象征海军的灰色，在波兰的哥德哈芬港晾了4年，仅仅作为潜艇受训员的营房，直到1945年1月的汉尼拔行动，才被征召用来撤离德国军民。古斯特洛夫号预计由波兰的哥德哈芬港出发，经波罗的海返回德国的基尔港。1945年1月28日开始让人登船的时候，成千上万的难民早已塞爆了哥德哈芬港。他们在严寒的气候下，历经9死1生的长途跋涉，当抵达港口时，却仍需排在918名军官、173名船员、373名海军女护士、162名伤兵，以及拥有特权的难民之后才能登船。起初，船员们还很认真地让乘客在名册上填写资料，但是想要搭船的人实在太多，名册很快就用完了，之后的数千人就省了这道手续，
导致实际登船的人数难以统计，而普遍被接受的数字则是离谱的10528人。1月30日中午12时30分，4只拖船将古斯特洛夫号缓缓脱离哥德哈芬港。这是古斯特洛夫号阔别4年之后的第一次航行，但也是最后一次。与先前的航行不同，这一次没有乐队演奏、旗帜挥舞与欢快送别的人群，船上的人庆幸自己终于能够逃离这个鬼地方，而未能搭上船的那些人，却只能带着羡慕和沮丧的心情离开港口。船上的武装只有2门防空炮，按规定应该要有3艘军舰护航，但此时的德国海军早已捉襟见肘，勉勉强强派了2艘鱼雷艇来保护古斯特洛夫号与另一艘也是满载难民的汉萨号油轮。夸张的是，刚出发没多久，汉萨号与其中1艘鱼雷艇就因为故障而返航，只剩下1艘老旧的鱼雷艇狮子号为其护航。但其实，狮子号上可以侦测潜艇的水下传感器，在天寒地冻中早已冻结，根本无法用来探测敌军潜艇的存在，所以用这样1艘军舰来护航，根本只是自我安慰、自欺欺人罢了。可能因为船上的人员众多复杂，加上波罗的海已经危机四伏，德国海军竟大方的一口气派了4位船长给古斯特洛夫号。这4位船长分别是原船长弗里德里希·彼得逊、海军潜艇中尉威廉·扎恩、商船船长卡尔·科勒与海因里希·维勒。老福船长当时已经63岁，1938年4月初次掌管古斯特洛夫号，但没过多久，二战开始后的一次任务中就被英国人抓走。幸运的是，英国人嫌他年纪大，不久便将他释放。1944年2月，他再次获得古斯特洛夫号的指挥权。虽然拥有4名船长，但对古斯特洛夫号来说可不是一件好事，3个和尚都没水喝了，更何况有4个。打从一出发，船上4名船长的争执就没消停过，而争辩最激烈的就是航线的选择。小威主张将船靠近岸边航行，那里水域浅，潜艇无法接近，能避免被袭击，但是老福船长却认为，浅水区反而有遇上水雷的风险。而深水区的潜艇问题，他则称在出发的前一天深夜，收到德国波罗的海潜艇舰队司令部的通知，在波罗的海中部和西部海域活动的3艘苏联潜艇已被严密监控，而且未发现其他敌舰。况且，此时波罗的海正下着大雪，在如此恶劣的天候下，潜艇将难以航行。最终，老福船长还是选择远离海岸的深水区作为航线。在惨剧发生70多年后的今天，古斯特洛夫号依然有许多谜团，其中最奇怪的是一封神秘电报。这封电报大约是晚上6点左右，由船上的无线电操作员鲁迪兰格所接获。在军事上所拍发的电报，为了怕被敌人截获，都会事先进行加密，另一方收到电报后，必须使用对应的密码本或密码机进行解密，才能获知电报上的内容。而这封电报完全没有进行任何加密，这是第一个奇怪的地方。再来，为了使收到电报的一方便于确认，一定会在电报中注明发送单位，而这封电报也没有做到这点，使得4位船长无法辨认电报的真伪，而做了错误的判断。第三，接获电报时所行经的区域附近有许多冰山，而且当时的天候极差，照理说应该接收不到讯号，这点可以从狮子号并没有收到任何电报来佐证，偏偏古斯特洛夫号就接到这封要命的电报。在收到电报后，老福船长与小威又吵了起来。那么这封电报究竟写了些什么呢？本来古斯特洛夫号为了不让敌人发现，一直是摸黑航行，没有开启任何灯光。但是这封电报却警告他们，有一个扫雷舰队正从相同的航道上迎面驶来。为了避免在能见度不佳的大雪中与自家的扫雷艇撞成一团，老福船长主张开启导航灯来警示对方，但小威却认为导航灯可能引来敌人的空中攻击，而船上被冻结的防空炮已无反击之力，所以他觉得开启导航灯无疑在挑衅敌人。一阵争吵之后，老福船长还是开启了导航灯，红绿两色的灯光瞬时大亮，使得这艘船在黑暗中格外耀眼。奇怪的是，导航灯整整开了1个半小时，却压根没见到半艘扫雷艇的影子。可是这时，一艘苏联潜艇已经悄悄地跟在他的后头了。像饿狼一样跟在古斯特洛夫号后头的，
是苏联海军最新型的潜艇 S-13，指挥官是亚历山大·马里内斯科上尉。其实，此时的小马已是戴罪之身，急于寻求一个将功赎罪的机会。1945年1月2日，他原本该离开芬兰的图尔库港，与其他3艘苏联潜艇一起巡逻波罗的海，可是他一喝酒就失控的老毛病，在新年庆祝活动后又故态复萌，无声无息失踪3天后，被人在桑拿屋寻获，满身酒气的他身旁还躺着位应招女。苏联安全部队知道这事后立即炸了锅，放话将以逃兵罪处置他。好在小马以往的表现还算不错，而且苏联海军也担心 S-13短期将面临无人指挥的窘境，所以勉强将他保了下来，但要求他执行新任务以证明自己的能力。所以，在1945年1月11日，小马带着 S-13离开芬兰的汉科，一路向西南航行。汉尼拔行动开始后的几天里， S-13在立陶宛梅梅尔海岸巡逻，寻找路过的德国船只。但20多天过去后，小马发觉在此能发现攻击对象的机会太少，而他迫切需要一份能让上头满意的成绩单。于是1945年1月30日黎明前，小马在没有通知中央指挥部的情况下，带着他的47位船员，擅自前往波兰海岸的西南方。这是一个冒险的赌注，但情报显示，德国人在但泽湾有大规模的行动，在那里守株待兔说不定可以捞到点好处。晚上8点，S-13的大副在潜望镜中，果真看到了一艘巨大的远洋游轮，在夜幕里大摇大摆地驶来，船上炫亮的导航灯，仿佛在告诉敌人它的行踪。这艘游轮就是从哥德哈芬港驶来的古斯特洛夫号。晚上9点以后，小马做了一个大胆的行动，他命令 S-13浮上水面，绕至古斯特洛夫号左舷船尾处准备攻击。虽然这一行动有着搁浅的风险，但也为潜艇取得了最佳攻击位置。这个地点是位于波兰弗瓦迪斯瓦沃沃和雷巴之间约30公里外靠近岸边的一侧。一切准备就绪后，小马随即下达发射鱼雷的命令。S-13先后发射了4枚鱼雷，除了1枚因为故障卡在发射管中，其余3枚都成功命中了古斯特洛夫号的左舷。当古斯特洛夫号的乘客感到船体震动的时候，他们正在收听广播。那是希特勒上台12周年的演说。演说中希特勒的语气一如既往的铿锵有力，他鼓舞民众要排除万难，坚持到底，德国人民终究会迎来最后的胜利。也就在此时， S-13的鱼雷命中了古斯特洛夫号。第1枚鱼雷在9点16分击中船首的位置，船上立即喷出一个大洞。老福船长为了减少海水涌入，下令关闭此区的水密门，而不少正在水密门后面休息的船员，就这样活活的被淹死，而他们是少数知道如何操作救生艇的人员。第2枚鱼雷击中了游泳池区，这里是海军女护士的休息区。鱼雷贯穿后粉碎了美丽的马赛克瓷砖与巨大的玻璃天花板，致命的碎片刺穿正在熟睡的他们。一时间，血液夹杂涌入的海水，让泳池变成可怕的红色。这是多年来第一次注入的水，但这一次漂浮在水面上的，不是兴奋的乘客，而是一具具的尸体。第3枚鱼雷则击中了中部的动力舱，导致船上的动力设施和通讯设备全部停摆。这时船舱里到处都是剧烈的爆炸声与人们的尖叫声，应急灯不停闪烁，海水不断涌入，船体开始倾斜。在接下来的1个小时，船上出现了无法形容的混乱。随着水位急剧上升，甲板下层的各个房间和走廊迅速被水淹没，许多惊慌失措的乘客在争先恐后逃往上层甲板的过程中遭践踏而死，更有不少人因为船身倾斜无法爬上甲板，困在船舱中无法逃生。甲板上的情况更是混乱，救生艇的绳结冻结，卡在吊艇架无法下放，船员和乘客只能试图用手砸碎结冰，但能正确下放救生艇的人员实在太少，即使解开绳结，也无法保证能将救生艇正确的放置海面。同时，由于船体倾斜，位于右舷较高位置的救生艇纷纷砸往左舷，不仅摧毁了许多救生艇，还把里面的乘客给抛出船外。然而，一旦有救生艇被放置海面，就会有一群失去理智的乘客，疯狂地从甲板上一跃而下，导致救生艇因承载过多的人而翻覆。船上维持秩序的士兵尽量让女士和儿童优先登上救生艇，有不少想强行登艇的男子
因而遭到射杀。在这个特别寒冷的夜晚，飘满浮冰的波罗的海，水温只有-18到-10度，数千名跳海逃生的乘客没多久就被冻死，这也成了此次海难死亡人数最多的原因。在沉没前，古斯特洛夫号的船尾从空中升起，像是进行最后的告别仪式。船上的灯光与哀嚎的警报器配合着仪式的进行，渐渐被海水淹没。10分钟后，它伴随着9343个灵魂，一同沉入44米深的海底。因通讯设备无法使用，使得无线电操作员鲁迪兰格只能以不需电源供应的短距无线电发出求救信号，再由唯一能在此距离接收讯息的狮子号转发。正在附近航行的德国船只接收到求救信号后纷纷赶来救援，其中 T-36鱼雷艇加入救援时，为避免遭 S-13袭击，船长下令投放深水炸弹以干扰 S-13的声呐探测。最终，这些救援船只共救起了1252人，但最终只有996人生还，使得总遇难人数高达9343人，其中还包含了5000余名儿童。讽刺的是，4位船长在第一时间就搭上了救生艇，而德国政府对此次海难责任的追究仅针对小威一人。但由于德国在5月即宣布投降，对他的指控也不了了之。击沉古斯特洛夫号后的小马又带着 S-13继续寻找下个目标。11天后的午夜，在默默跟踪德国冯斯图本将军号邮轮4个小时后，又以2枚鱼雷造成了4500人死亡。仗打到这个局面，已是风中残烛的德国，任何的风吹草动都可能提前让它油尽灯枯。人民不是瞎子，士兵也不是笨蛋，古斯特洛夫号被击沉的消息一旦传开，想透过汉尼拔行动争取苟延残喘的机会，可能就此报销，所以只好像鸵鸟一般，努力封锁根本封锁不住的消息。而苏联总该敲锣打鼓的大肆宣传吧。难得的是，战斗民族也有羞耻心，自认打爆一艘难民船不是件光彩的事，所以也没怎么庆祝，连小马梦寐以求的苏联英雄勋章也落空了。随着二战结束，这不能说的秘密才渐渐揭露，谴责苏联屠杀平民的声浪也接踵而来。直到东西德统一，档案揭秘，才知道当时船上并非都是平民，还载有军队并装备了武器，从而衍生这场海难究竟是属于战争罪行还是战争攻击的争议。其实，无论古斯特洛夫号是战舰还是难民船，那近万名沉入海底的冤魂，无疑是战争下的牺牲品，而谁发动了战争，谁就该为此负责。1990年，苏联解体前的最后一个胜利日，小马终于被追认为苏联英雄，但3周后就死于癌症。1月30日其实是一个很巧合的日子，不仅仅是古斯特洛夫号沉没的日期，也是船名本人威廉·古斯特洛夫的生日。或许，当初希特勒在为这艘邮轮命名的时候，他不平凡的命运就已悄悄地被决定了吧。以上就是风爸今天所带来的故事。如果你喜欢风爸的故事，请一定要订阅、转发跟按赞。我们下次再见。